大家好，今天来修一台上影机，客户投诉说这个机器发热，噪音大。今天到现场看一下。那我们先听一下这个机器，听着机器的声音啊，很明显可以判断是这个马达发出来的。我初步的判断，这个问题应该是在马达这边，应该不是机器造成的。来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马达拆下来，这个外面的罩子给它卸掉，然后把马达螺丝都松下来。然后拆马达的时候啊，我刚才有碰到马达，这个马达呀滚烫热，但是这个机器啊并没有热的现象，所以说现在确认100%是马达的原因造成的。拆开马达之后，这个机器啊，我旋转了一下，很灵活，并没有卡顿的一个情况。但是这个马达呀，我用手转它也是非常的灵活。但是刚才在机器上啊，就有那种感觉是轴承坏了的感觉，明显的噪音就很大。但是用手盘起来啊，非常的灵活。现在我们试一下。低速啊很稳定，但是到高速的时候就不行了。到高速的时候还是震得特别的厉害，说明问题还在马达上。那我们现在要改一下这个参数，按着 P 开电，这个参数会进入47项，我们按 S 进入。现在它默认的是一个48参数时，我们把这个48改成20。20啊是个机头码，这个和马达公司联系，说可能是机头码的问题。那现在改完之后，我们测试。我现在用的速度比较快，它的默认速度是6000转。现在我们改一下，把这个速度改成4000转。首先把电关了，然后打开电。在开电的状态下，直接按 P。就可以进到第一个选项，它是调速度的。然后现在是6000，我需要把这个速度改掉。这个车呢，因为让它用4000转就差不多了。本身呢，这边越南人啊，他工作效率就慢，所以说不需要太高，4000转就 OK 了。好，现在测一下，听声音。这个声音明显没有之前那个咔咔咔的响了，这个问题就完美解决了。谢谢大家观看。